伫水高社文化园区的美丽改造以后，邀请永和国小甲大成高中音乐班的学生，用以上届骄傲的管弦乐先公开演奏，嘛互高职区加添音乐气氛。重点嘛是要借此来宣传12月16暗时7点，将伫文化中心演艺厅的联合音乐会。到时还有新民国小、南平高中以及台南艺术大学应邀演出。好，那我们今年的联合音乐会，我们是由4所学校一起来做承办跟表演。那今年是由大成国中来做主办。那4所学校呢是大成国中、南兴国中、永福国小，还有新民国小。那今年我们的一个主轴是幸运草。好，我们呢用4个花瓣加中间一个爱心，呈现我们台南古都的音乐的素养。那这4所学校呢是我们台南市原本就是非常着力的县市合并之前的4所，以推动我们整个的音乐去做培养各种人才。所以目前这4所学校都以音乐在做扎根，培养出来的人才呢，在各地里面都可以看到他们有非常好的表现，甚至呢，他们在国外也都有非常突出的一个优秀的表现。会中教局长嘛出席，对来肯定台南音乐班的学生连续核选全国比赛特优的表现，呈现台南音乐教育一步一步扎根成长以外，透过联合音乐会，嘛要传领市民做伙调向艺术生活化。西南跟西北，我们对于学生的艺术才能的培养呢，都一样重视。那音乐班呢，每一年大概4个学校都会联合举办这个音乐的一个发表会，在文化中心。那今年我们也是设定在12月16号的晚上7点。我想这样的音乐响宴呢，它主要目的应该有2个，一个就是展现我们音乐班音乐教育它的一个成果。另一方面呢，就是给我们这些音乐班的孩子呢，有施展他们艺术才能的一个舞台。我想一个孩子呢，他学习的过程当中需要大家一起的一个陪伴，除了师长的教导之外，我想家长的支持还有大家的一个支持，我想是对孩子最大的一个鼓舞。所以不要忘记了16号晚上7点，大家一起来文化中心一起来响宴乐音传情。教育局强调，台南推动音乐教育，除了栽培有潜力学生，其实嘛不一定让学生走向音乐路，而是加一份艺术才能，加知影通欣赏。而这摆联合音乐会，嘛欢迎有兴趣民众提前到大成高中提票，共同参与。台南新闻军及刘品言采访报道。OK， 来再一次，漂亮，再一次。